啥炒？走吧，走。花儿，你看这红糖得给它捏碎，不捏碎又炒不开呀。哦，姜切着末。花儿，你看这芝麻跟姜，它俩一样多，这红糖喽要少多一点。哦，这都记住了。走，炒去。走，那火渗着，火可不能老大啊。好。倒入芝麻。估计这不放油，这不能放油。哇，小火慢炒，炒为发黄都可以。花儿，你看这芝麻炒为这个劲儿都可以放姜啊。这得不停地翻着，翻着炒着，叫它这里边的这姜水就炒出去，这姜炒干。我都闻见姜的香气了。一会儿炒好了，你多吃点。你看炒到这人都可以放红糖，放入红糖。红糖炒化都中啊，咱给它弄成球球。中，我来吧，手套都戴好啊。中，这不要一弄到一块都中啊。估计这凉了不老好挪呀。哦，一凉不好挪。估计咱俩一起弄快点。中。这又酥又焦，也吃不出来姜的辣味哦。就是这吃还治咳嗽。真的？那我得多吃点。你多吃点。听听这声音都可脆。